昨天晚间，邓超在微博中晒出九张照片。这件照片中，邓超怒发冲冠，戴着夸张的黑框眼镜，手拿粉笔，摆出各种夸张表情和动作。照片上更是分别有超常发挥、考试全过、考神附体、蒙的全对等字样。邓超为照片配文称：集齐九只学霸，转发召唤考神，考的全会，蒙的全对，超常发挥，高分不累，学霸邓超主高考。邓超的微博发出后，网友和粉丝们纷纷通过微博留言，评论区可谓一片欢腾。有网友搞笑模仿邓超在跑男中的口头禅称：我打油浓沙嘞，肯定要忘记吃药了，娘娘不容易啊。也有网友则毫不留情的调侃称：你要是当年高考超常发挥，现在也不至于这么不正常。夜思睿新闻中心，沙报道。